非常欢迎你来到水与阳观世界。随着恒大许家印的人生折戟，我们看到和他关系非常好的很多朋友也一个一个的被曝光了出来，其中就包括了深圳正威集团的王文莹。说起王老板，他和许老板的关系真的是非同一般。当年王老板亲自为许家印所书写的一幅墨宝，也成为了广大吃瓜群众们喜谈乐道的话题。时间回到2017年，彼时不可一世的许家印带领恒大把总部搬到了深圳，和正威集团自此建立了联系。王文莹被称作国内最神秘的富商之一，他是世界500强企业广东第一名企正威国际集团的创始人，也曾登顶深圳首富宝座。他名下的正威集团拥有铜矿总储量在3000万吨左右，相当于当年中国铜矿总储量的30%。王文莹因此被称作世界铜王。由于傍上了深圳老大哥，恒大后来也多了一位慷慨解囊的金主。王文莹虽其貌不扬，但却精通书法，倒是有了一丝文人雅士的气度。他在和许老板的一次见面中不吝泼墨，送给许家印一幅字，许地血脉，家国情怀，印象中国，卓尔不凡，越界成就，且行且远，伟岸人生，大气天成。这就是后来为人所津津乐道的藏头诗，深得许家印喜爱，被视作一生挚爱。2017年11月6日，中国恒大发布公告称，恒大地产与正威集团、苏宁集团、山东高速等成为恒大的第三批战投方，合共引入投资600亿元，其中正威集团出手50亿元。只不过后来王老板也成为许老板的冤大头。然而时至今日，王文莹的境况似乎已不再如往日那般辉煌。最近他被多次爆出受到限制高消费的困扰，这一状况与当年的许家印颇有几分相似。曾几何时，在王文莹的家中有一面墙专门用来张贴中国失败企业家的案例，他经常以此为戒，深知一个聪明的人会把别人犯的错误当成自己犯的。至于世界铜王的含铜量究竟有多高，正威集团的实力到底有多强，资产价值到底有多高，至今仍是一个未解之谜。我们也希望王老板不要成为下一个许老板，因为王老板毕竟是一个文化人。期待您的点赞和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